全台只有他有的梦幻鞋，这双全台湾只有我有哦！哇，它是讲故事，我很喜欢的这个品牌，他们的品牌总监送我这双鞋，哇！然后这双颜色是我选的，它有不同的。TVBS 欢乐台42频道晚间10:15，女人我最大，想时尚滴滴精。